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永恒。那么很高兴又跟大家见面了。今天的话呢，跟各位来唠一唠这款游戏啊，叫做《上位密令》啊。可以看到呢，咱们这一期呢又是一个踏次的素材，是吧？用时呢是12分33秒。其实上次，西部大神做的这个踏次素材呢，好像是提升了得有1分多钟啊，非常恐怖的一个提升。那么呢，咱们这期呢一起来看一看这个提升的点究竟在哪，是吧？啊，另外的话呢，咱们得介绍一下这个西部大神啊。西风大神的话呢，是这个做了很多年 TASK 啊，然后呢做了好多好多好多精品 TASK 的这样一个作者。之后呢，他这些 TASK 素材呢，相信不少人看过，不少人没看过啊，是吧？如果你喜欢他这些作品的话呢，你可以到这个单个字母的视频网站之上啊，去搜索一下他的 ID， 上下左右的西啊，然后呢这个借坡下驴的坡，那么呢就可以找到了啊。OK， 咱们这里呢说话唠嗑今天呢已经来到了游戏的第二关啊。这个呢是一个 TASK 啊， TASK 的话呢，为什么现在我做的这些 TASK 素材呢已经不再解释什么是 TASK 了呢？包括很多人跟我私信啊，或者说评论啊，说这个永恒啊，说你一定得这个推广 TASK 是吧，说这个各位解释一下 TASK 是什么啊。说实话这个东西我做不到啊，仅此而已啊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很简单啊，这个太多的人无论你怎么解释他都不知道这个 TASK 是什么啊，是吧？这个我呢怎么说呢，能量还是有限啊。因为你可以对比一下，你可以去这个百度打上这个 TAS 三个字母，可以明明白白的搜索清楚，是吧？这个 TASK 是什么啊。但是的话呢，依然有这么多人不懂，对不对？百度都做不到的事你让我做，你不是难为我吗，是吧？所以说的话呢，在这个从一个视频阶段开始啊，一直到后续的素材呢，我也就不再解释那个 TASK 是什么了，是吧？你要是感兴趣的话呢，就像我说的，自己打这三个字母，按下回车啊，一目了然了。好，咱们来看手底 BOSS 啊，这关的手底 BOSS 呢，怎么说呢？在黑灯瞎火的情况之下呢，完全干不过咱们的美国队长。你注意这个 BOSS 能看着脚，是吧？因为这是 TASK， 所以说压根不需要看到他在哪就拿下了。这里呢是利用了 BOSS 的挨打以后啊，然后呢身体处于这个放光这样的情况啊，咱们可以连续击打。哎，这里选择露水，他就退回来了。我们来看啊，这里选择一个退回来之后呢，有什么好处？这应该是要自杀，果然，这是他之前的素材里边呢不曾出现过的情况。哎，鹰眼登场了。这个游戏在速通玩家的手中啊，无论是实战还是 TASK， 居然能看着鹰眼，真的是难能可贵啊。因为这个弓箭手呢，对于速通来讲呢，一点忙帮不上啊，攻击力低，跑图不行，所以说呢一点忙都帮不上。这样呢双主角死亡，那么呢通过接臂 continue 啊，这是通过接臂 continue 白过了一关啊。这里我看懂了，他是白过了一关啊。各位你要注意啊，这个美国队长呢在死到左边左下角那一关了，但是呢重生之后呢直接来到了右下角一关，这就等于是白过了一关啊。这是无形之中呢通过接臂提升了一个速通的这个效率，是吧？你看我就说吧，真正的高手哪有不接臂的。 OK 啊，咱们这里呢接着打吧啊。这个游戏呢相信当年啊不少玩家呢没通关过，是吧？包括我也是啊，我当年呢这个游戏是压根没通关过，找不着道了，简单的讲就是迷路了，是吧？当年的这些 FC 的游戏里边呢有很多比较经典的啊，比如说呢这一款，是吧？这个上位密令打到后边呢不知道去哪儿了，所有地图都走一遍，但是呢你依然找不到真正的这个去路在哪啊。大部分人的这个不能通关的因素就在这儿啊。那咱们这里来看看这个游戏啊究竟要怎么通关。 OK， 那这里呢接着往前走。美国队长这几招呢给各位简单介绍一下。这个前前是冲，也是呢他速通里边呢最关键的一个技能，技能感路又能打伤害啊。之后呢跳起来拉下，哎，跳起来拉下，在转圈的时候，这个转大圈的时候拉下，是一个盾牌压杀啊。这个呢是伤害非常高的一个技能，打 BOSS 主力技。他这里呢只不过这个下就是一点就收，这样的话呢形成了好像咱们用跳就打到了这个 BOSS 的价值，实际不是啊。实际呢它这是一个大跳，是一个大跳拉下啊。然后你看到这个 BOSS 是吧，傻乎乎啊，他就在这飞，咱就搁那压啊，也就完事了，很轻松，快死了。 OK 啊，那伴随着拿下这个 BOSS 呢，咱们继续往前行进，继续过图啊。这里呢接着，哎，这怎么退回来了呢？哎，我没太看懂啊。我们来看看这退回来有什么说的，还是自杀，又到鹰眼了啊，直接 continue 了。哇，怎么直接干这儿来了呢？你看到他这个游戏给你研究的是非常透啊。这个游戏呢通过再次的自杀又白嫖过了一关，是吧？你往右上角走，最右上角那个点那关不用过了啊，这属于是白嫖过了两关啊，这不是一关。
右上角那个点不用过了，然后呢这个火打完以后呢那个点也不用过了，那这个玩意好神奇啊。然后呢这个 boss 呢是打他的桶啊，先打他桶打三下，然后呢这个 boss 呢会变出第二形态啊，第二形态呢给他一顿揍，变成第三形态老疯狗。好，我们来看这是第二形态啊，一顿这个前前一的追。第三形态老疯狗变成火人，哎呦火人呢当然有第三形态啊，我记得。好吧，那看来现在他不会这个技能。之后呢继续往前走吧啊，这个 task 呢一刻都不老实，你看是吧，打一个 on 啊，把这个机关打开，然后再下去啊，前面那个地方就能走了，要不然呢这里有一个推波的门走不了。之后呢使劲往前冲啊，他这里每次呢需要打一个过关球啊，一个白色的能量球，这卖血在这儿呢，能量球吃掉，左上角吃完球呢就有这个 exit 啊，就证明可以通关了，就在这儿，没有这个能量球你走到这儿也过不去。好，那这个位置呢往前走啊，又是一关的 boss 大力士，来吧。这位置呢还是用这个前前打输出啊，前前这个输出呢是跟这个跳起来下压啊伤害是一样的。好吧，这个 boss 一下都打不着咋啊，不要问我为什么，太惨了。接着顶跑了啊，害着他啊，没人管你，你可以自己跑吧，别装了，你看这把自己能跑，还没被打残，还要自杀吗？啊，不自杀了，这里呢接着往前走。看来他这个自杀是跟那个球有关啊，我感觉不是跟那个火，跟那个黑色火焰是有关啊。这个游戏呢，我这个对吧，关都没通啊，肯定呢是研究不明白自杀的原理在哪。OK， 这里打一个 on 是把这个开场的两个光波打掉，这里是一个球。OK， 可以走了啊，来这个过关点上梯上去走。哎呦，这个盾牌从前防后不太科学吧？哎，这继续卖血啊，他这个一滴血可以两用啊。第一下挨打之后呢，就相当于剩半根血；第二下挨打以后呢，就是闪光了啊，就死了，就完事了。吃了一口大家血，全部加满啊，那现在呢又可以继续卖血了，继续往前冲，用这个盾牌啊打出一个这个机关，然后呢人往前赶路，这个波不能碰啊，这个光波一碰就秒。小的时候呢经常在过关点是吧着急啊，有点急躁，导致呢这个跪了。好，又是一个黑灯瞎火的天气啊，不过对于塔斯来讲呢无所谓啊，开灯关灯都那玩意儿，你看是吧，都那玩意儿。哎，这里来了，这里应该是个三端变化的小人了吧，咱们来看一下。大桶三次踢桶，这个地方就是属于众生平等啊，你是踏实是实战都一样，就那么快。 OK， 三次桶打完，这位置呢连续前前输出。好，开始变身老疯狗，递这个钻石啊，这个钻石能升级啊，这游戏是有升级系统的，这游戏升级系统的话呢，这个美国队长啊可以呢把这个盾牌呢轮身后，先往前飞再往身后飞，最后再收招，然后呢鹰眼呢可以射这个暴雷箭啊，这是人物的升级，然后呢血量上限也会增加，这是升级啊。但是呢对于塔斯来讲升级是吧，没用啊。走，接着赶路，比子弹跑得快的男人。这地方是要卖血吗？刚才是躲了一下那个炮兵过来。哎，漂亮，这是通过卖血，果然是卖血啊，我一看就躲那个炮兵，就是想流血卖一下。这里呢很明显的一个流血卖完啊，正好剩残血，利用这个残血无敌躲过这个，不是利用挨打无敌躲过这个最后的这个光波啊，导致的能快一点。这关的四个大山啊，四个大山的话呢，第一个出个傻子，对，出傻子。第二个呢出个桶人吧，啊不是桶人，第二个出的是这个能变成火人的小子，连续推。好啊，这里来了，这就是那个火人，我所说的老疯狗。这个人是无敌的啊，在一定阶段之后呢自己爆炸。第三个画面呢是那个桶人了啊，桶人呢就是刚才那个火人的强化版啊，就是三遍啊，我前面一直念都是三遍啊。然后呢第四个那个大山头像就是这关的 boss 啊，这关的 boss 呢我记得我当年是用的弓箭手啊慢慢射过去，弓箭手我记得好像得射了能有将近100箭啊，尤其这个 boss 的血量非常的高啊，本身的弓箭手伤害低啊，用这个队长打的就不用那么费劲了啊。咱们来看一下，来了，
这怪呢一顿压就行了，一顿压或者一顿冲啊，他选择的是一顿冲。他这个是能打二段伤害吗？我没太看懂啊，但是我感觉他打出这个效果可能是奔着二段伤害去的。这里我可以简单说一下，这个盾牌扔到脸上的话呢，可能就掉一血，就是按伤害算。然后呢，这个跳起来压跟这个前前冲伤害比盾牌高，就是两滴血。然后呢，我这个打到一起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说他，你看啊，每次你注意看啊，他这个扔完盾牌再前前冲，我觉得这个 TAS 呢不会有废操作，是吧？所以说呢，应该是他这个，对吧？盾牌跟冲一起同一时间命中，应该算打三滴。我猜测啊，我不太确定是不是，我只是猜测。OK， 咱们这里呢继续往前走，来看这关。哎，这个弓箭手就是这种地形，往这是挂，就现在这个，哎，往上挂的这个地形走不了啊，非常的坑。然后呢，这个水啊，可以这个踏水前进呢，是因为这个它在落水之后呢，哎啦恰恰，这个呢也是弓箭手鹰眼做不到的，是吧？所以说的话呢，这个跑图啊，美国队长绝对是强于这个鹰眼的。那么呢，进门是为了拿那个能量球过关，在上边走着，这相当于拿个通行证，直接下来应该就是了，果然。然后火箭起飞了吧？应该是火箭升空。哎，我就差这儿了。当年我在这个图就没找着这个火箭搁哪儿起飞啊，就没找着这个起飞点。所以说的话呢，底下那些图啊，跑断了腿也是枉然啊，就差到这儿了啊。相信各位当年没通关的小伙伴呢，通过这一段是吧，应该能查出来自己没通关的这个点是在哪儿了。好，咱们这里来看啊，这个逃跑的这个 boss， 前面的逃跑这个 boss， 咱们先勾引这个东西打他，给他强打裂，然后再揍他。哎，你看是吧，他每次他都把这个盾牌跟这个前天 A 跟这个前天顶凑到一起啊，我猜测啊，这样应该会打出三个水的伤害吧，要不然没必要费这个劲呢，是不是？ OK， 拿下了，这是最终 boss 了啊！那个长得一脸凶相的那个大哥，他这里呢在疯狂吸收宝石的力量，我们呢就靠这个宝石升级啊。敌方 boss 呢也靠这个宝石爆衣，炸开吧兄弟！好，钢铁肌肉男会旋风腿，但是没用啊，咱们就这一招，盾牌跟人二合一，人盾合一。好，咱们来看啊，最终的一个通关优势。这怎么一招不出呢？我记得这 boss 会旋风腿啊，我记得以前我看过实战素材啊。再见吧兄弟。好吧，这里呢感谢咱们的西方大神啊，我是本期解说员，好，拜拜。